小朋友好，我是婷婷老师。从前有一位爱慕虚荣的国王，他最爱穿华丽的新衣服。有一天，两位神秘裁缝师来到宫廷，承诺要为国王缝制一件奇妙的新衣。这件衣服只有聪明人才能看见。究竟这件衣服有什么神奇之处？国王和他的臣民能看见它吗？国王爱德华用手指轻抚过衣物，细细感受每件衣上的质地，他的脸上显露出对完美的执着和对新衣的渴望。镜子中反射出国王的形象，他试着想象自己身穿衣柜中的每一件新衣，寻找那件能够最完美展现自己的衣裳。裁缝师们期待的眼神与国王爱德华不满的表情形成鲜明对比，每一件被拒绝的衣物都像是对他们辛勤工作的否定。被拒绝的衣物在空中飞舞，犹如落叶被秋风席卷，每一件落地的衣裳都是国王不满的见证。国王挥动着手臂，衣物被掷向远方，裁缝们彼此相视，他们的脸上写满了无奈与失望。一名宫廷侍卫在广场的公告板上钉下新的告示，旁边的市民们好奇地凑过来，试图理解国王的新命令。一群市民围绕着公告，议论纷纷，有人眼中闪烁着机会的光芒，有人则摇头，对国王的决定表示质疑。消息像波浪一般从广场扩散至整个城镇，每个角落都回响着对这一机遇的讨论。裁缝师们围坐一桌，纸张和笔触交织出创意的火花，设计图纸上出现了各种崭新的想法和概念。熟练的手艺在裁缝师们的指尖流转，他们将布料变成艺术，每一针每一线都注入了对美的追求。当夜幕降临，一盏盏灯火在裁缝师的工作室里亮起，显示着他们为国王的新衣持续进行着夜以继日的劳作。清晨的雾气中，一长队伍缓缓蛇行至宫殿门前，每个裁缝师脸上都带着期待和紧张的表情。裁缝师们手中捧着自己的作品，如同捧着自己的孩子，他们的眼睛闪烁着骄傲和希望的光芒。一个接一个，裁缝师们踏入宫殿的大门，他们的步伐坚定而自信，每一步都代表着对未来的渴望。国王爱德华站在镜前，身着一件闪耀着光芒的新衣，他的眼神在自己的倒影中游移，寻找着完美的线条。服侍的侍从们忙碌地为国王更换着一件件衣物，希望找到能让国王满意的那一款。国王爱德华摇摇头，对着镜中的自己不以为然。每一件被拒绝的衣裳都在无言中退场，带着制作者的失望。宫殿的裁缝室内，空气凝重，裁缝师们站在一旁，眼神充满失望，看着他们辛苦缝制的服装被国王抛弃在地。地上散落着五彩斑斓的衣物，国王爱德华的脸色涨红，他的手指颤抖着指向门外，命令所有的裁缝师立刻离开他的视线。他们低头，背着未被赏识的创作离开。在宫廷的闪耀灯光下，两位异国裁缝师罗吉与卡拉踏入了金碧辉煌的大厅，他们脸上带着神秘的微笑，仿佛携带着一个不可思议的秘密。众目睽睽之下，他们走向等待已久的国王爱德华。国王坐在宝座上，目不转睛地注视着他们，眼中闪烁着既好奇又怀疑的光芒。罗吉缓缓打开他空空的手掌，仿佛揭示着一件无形的宝物。他的声音低沉而迷人，描述着这看似不存在的布料，其色彩缤纷绚丽，质地轻盈如云，只有真正聪明的人才能看见。卡拉继续着罗辑的叙述，声称这件衣裳能够显露出观者的真智慧，是皇室中无人能比拟的奇迹。国王爱德华的脸上露出了迷惑与好奇的表情，心中挣扎着要不要相信眼前这看似荒谬却又神秘莫测的说辞。罗辑和卡拉站在国王爱德华面前，他们的眼神充满自信，他的话语充满诱惑，承诺将为国王制作一件无人能比的神奇衣服。国王爱德华的眼中闪烁着好奇与兴奋，对这未知的魔法充满了渴望。罗辑生动地描绘着这件衣服的特质，色彩比春天的花朵还要鲜艳，质地比最轻柔的云朵还要细软。他声称，这件衣服的魔法在于，只有真正聪明的人才能见到它的美。
他想象着自己穿上这件神奇衣服的样子，心中不禁泛起一丝骄傲。这件衣服对他来说，不仅是时尚的象征，更是智慧的证明。国王要求裁缝师们立刻开始工作，他充满了对这件衣服的期待和对自己智慧的自信。几位大臣围成一个小圈，他们的眼神交换着怀疑和好奇。一位年轻的大臣提出了一个问题：如果看不见衣服，是否意味着是愚蠢的？最终，他们达成了一个不成文的协议，为了不触怒国王，也为了保住自己的地位，他们决定对这件事保持沉默，即使他们内心充满了怀疑。国王的寝宫中挂着一个金色的日历，每天都被国王亲手画去。国王的脸上挂着急切的表情。国王的老顾问在试图安抚国王的同时，也在内心担忧着这场衣裳的游戏会如何结束。国王相信，作为一国之主，他一定能看到这件只有聪明人才能见到的衣服。一位传令使向国王报告了裁缝师们的进展。国王听后更加期待，他已经在心中准备好，要和展示这件衣服给他的人民和贵族看。国王走向窗边，远眺着王宫的花园和远处的城市，似乎是在寻找那件衣裳的踪影。诚实的大臣格林紧张地走向裁缝工作室，他的肩膀沉重，感受到了来自国王的重大信任与人物压力。进入工作室，格林大臣看到罗辑和卡拉正忙碌住，他们指向一台看似空无一物的织布机，热情地介绍。格林的眉头紧皱，眼中露出疑惑，一方面不想对国王说谎，另一方面又害怕承认自己看不见布料。最终，他强颜欢笑，赞美那不存在的布料，但他的心中对自己的选择感到愧疚。裁缝师罗辑和卡拉闭门进行他们的秘密工作。房间内昏暗，唯有几束光线透过窗帘的缝隙投射进来。织布机静静地立在房间的中央，却空无一物。罗辑和卡拉彼此交换了一个狡黠的眼神，然后开始在空气中做出织布的动作，仿佛他们真的在处理一件珍贵的衣物。房间中回响着他们轻声交谈和偶尔的笑声。罗辑偶尔会停下来欣赏他们创作的成果，卡拉偶尔会走到窗边偷看宫廷的情况，确保他们的秘密工作不被外人发现。皇宫外的市场已被游行的准备活动所占据，商贩们忙碌地摆摊，准备各式各样的装饰品和小食。孩童们在摊位间奔跑，脸上洋溢着兴奋的笑容，期待即将到来的游行。在皇宫内，侍从和仆人们准备游行所需的一切。富丽堂皇的走廊上挂满了彩带和花环，整个宫廷沉浸在喜庆而繁忙的氛围中。国王爱德华穿着精心挑选的服装，期待着展示他的新衣。在宫廷外，游行的队伍已开始排列整齐，各种表演者都在热情地调整装束，整个场景充满了喜庆和热烈的氛围。街道两旁的群众欢呼雀跃，小孩们在人群中蹦蹦跳跳。国王爱德华身披他的隐形新衣，以威严而自信的步伐走在游行队伍的前端，他的脸上带着得意的微笑，向人群挥手致意，完全沉浸在自己的幻想中。观众们在最初的惊讶之后开始低声议论，他们疑惑地看着国王的装束。一些人开始怀疑自己的眼睛，但出于对国王的尊敬，大多数人选择勉强的赞美。他们在国王经过时鼓掌，但鼓掌声中藏着不确定和迷茫。在游行队伍经过时，一个小男孩站在人群中，他的眼睛好奇地注视着国王，眼中没有欺骗，只有纯粹的真实。他看着国王的新衣，一脸困惑，用他清澈的声音大声喊道：“但国王根本没有穿衣服啊！”他的声音在人群中回响，像一颗投入平静湖面的石子，激起涟漪。小男孩的话语让大家重新审视眼前的国王。眼前的国王确实一丝不挂。国王爱德华听到孩子的话后，脸色改变。他四周望去，看到了人群中不再掩饰的惊讶和嘲笑。他的自信和骄傲在一瞬间瓦解。尽管尴尬和羞愧，国王只能选择继续前行，伴随着人群中逐渐增大的议论声。游行队伍仍在继续，但现在带着一种荒谬和悲哀的色彩。
国王心中的自豪已被现实的揭露所取代。小朋友们，这个故事教我们第一个重要的道理：诚实是非常重要的。就像那个小男孩勇敢地说出了真相一样，我们也应该总是说真话。有时候说出真相需要很大的勇气，尤其当周围的人都说谎时。但记住，说真话的勇气永远是值得称赞的。故事还告诉我们，不要盲目跟随别人。就像大人们假装看到了衣服，有时大家都说错的话，我们要学会自己思考，找出真相。国王因为太自负，太想显示自己的智慧，结果被骗了。这提醒我们，自尊很重要，但过度的自负却可能让我们犯错。当我们犯错时，最好的做法是勇敢地承认。就像国王最后明白他被骗了，我们也可以从错误中学习，变得更加聪明和强大。最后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真理是有力量的。即使有时真理可能不易被接受，但它总会被揭露。让我们都像那个小男孩一样，勇敢而诚实地生活吧。